万万没想到，动画片的音效竟然是这样制作的。这段拍摄于1941年的珍贵影像，记录了迪士尼动画音效制作全过程。为了还原火车驱动音效，画面中这些工作人员有的拉大提琴，有的操纵蒸汽机。透过视频可以看出，该蒸汽机并非是模型，而是货真价实的真物品。随着男子手中搅动，火车驱动的声音便直接出现。最后加上一个背景音乐，迪士尼的火车声音便被处理完毕。紧接着出现2头牛的叫声，这声音可不是真牛，而是工作人员用乐器发出的。随着火车驶入木房，屋顶瓦片被气流掀起，而瓦片带有节奏的跳动声，则是工作人员用玻璃盖碰撞发出的。火车行驶的鸣笛声，令人意想不到的是，竟然是一位年轻美丽的女子发出的声音。而火车刹车的声音，竟是一位胖男子用刀片摩擦玻璃形成。这种清脆的刺耳声极为逼真，听上去简直可以以假乱真。当火车脱离轨道即将坠毁时，工作人员更是用一群铁质货物跌落代替。看完这段简短影像，不得不发出感慨：每一部精彩的动画片都离不开工作人员的精心制作。